今天为大家推荐一款开源免费的安卓音频增强工具，它最大的特点是无需 root 即可实现系统声音全局优化，使用门槛极低，无论是音乐、视频还是游戏，都能享受到经过处理后的音频效果。它提供了10段的均衡器供玩家自由调节，另外还有4种均衡预设可以直接套用。除均衡器外，智能前级增益能自动对声音进行合适的增益，而低频稳定器则能在抑制爆音的同时，尽可能的保留低频效果。另外，它还内置了4种频响预设，分别是哈曼、JBL、Moondrop 和 MacBook Pro。这些频响预设可以说是这款软件的灵魂所在。其中，广受欢迎的哈曼曲线追求均衡自然，兼顾低频亮感与耐听度 ；JBL 风格则能带来更具活力、更富氛围感的声音表现。再加上针对水月鱼耳机调音特色的 Moondrop 预设，以及模拟苹果标志性外放听感的 MacBook Pro 预设，无论你是戴耳机还是用扬声器，都能一键获得大师级的调音体验。对于拥有多副耳机的用户，它还支持保存独立配置。你可以为入耳式耳机使用哈曼曲线，为头戴耳机使用 JBL 风格预设，无需重复设置。如果你平时喜欢听歌、追剧或者玩游戏，又觉得设备默认音效有些平淡，那么不妨试试 Hubars Index。毕竟换一副耳机可能要花上几百上千元，而通过这个软件，也许就能让你重新认识手中的设备。很多时候，差的并不是耳机，而是那最后一点没有被释放出来的潜力。